美洲贸易战开打，中国准备联欧抗美，德国企业成为受益族群。根据德媒报道，中国将准许德国 BMW 汽车提高在中国合资企业的持股比重，从目前的 50% 增加至 75%， 因此 BMW 有望成为第一间与中国合资企业中持有过半股票的公司。 BMW 在中国的合资企业为华晨宝马，由 BMW 与中国华晨集团共同成立。目前 BMW 持有 50% 的股份，华晨则持有 40.5%， 企业所在地沈阳市则占 9.5%。 根据德国《明镜周刊》报道，本月9日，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克强与德国总理梅克尔签署中德备忘录，其中在汽车领域，多家德国车商与中国企业、学术机构签署合作协议，包含华晨与宝马集团，这也显示出中国正持续经济开放的脚步。《明镜周刊》集团旗下的《经理人》杂志则报道， BMW 将把华晨宝马的持股从目前的 50% 提高到 75%， 双方对这一股权变化已经达成一致，目前待确定的是收购的价格以及细节。今年4月，中国当局宣布将取消汽车领域的外资股比限制，计划先取消对电动汽车等商用车的限制，而乘用车持股上限则在2022年放宽。外界也相当关注于这次宝马提高持股比例是否将在2022年实现，还是作为例外。如果允许宝马作为例外提前提高持股限制，预计大众等德国汽车厂商以及美国通用也会纷纷要求提前放宽限制。华晨宝马成立于2003年，2017年时在中国的销售量为38.4万辆，营收达146亿欧元，并且享有13亿欧元的盈余。亮眼的销售表现不仅显示出中国市场的庞大，也代表中国将成为集团创新的驱动力。华尔街电视新闻记者罗千竹整理报道。